我真的没想到，苦瓜和香蕉结合在一起，竟然是一道人间美味。我信你个鬼，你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首先用勺子刮出瓜囊，首先用勺子刮出瓜子，刮出里面的白膜，这样吃起来就不会苦了。这样吃起来就不会苦？我才不信呢。锅中水开，加一勺盐，食用油，来点关节盐和一勺花生油。瓜煮一分钟左右，捞出过一下凉水。听你的，煮一分钟，过一下凉水。把香蕉慢慢推进去，把苦瓜切得厚一点。香蕉慢慢的推进去，怎么样？我这切得够厚吧？加入200毫升的长江水，倒入50克白糖，开大火把白糖熬至融化。加2000粒白糖，开大火把白糖熬至融化。再加点枸杞，继续熬30秒。再加点枸杞，继续熬。最后加一勺水淀粉勾芡，搅拌均匀，把汤汁熬制成这样粘稠状就可以了。最后加一勺水淀粉勾芡，搅拌均匀，熬成汤那样就可以了。再把熬好的汤汁淋在苦瓜上面，一道非常简单的浇瓜就做好了。把熬好的汤汁淋在苦瓜上，我已经试过了，好苦啊。